这一节课呢，教大家如何使用仿制图章工具去水印、修图等。视频版本呢，主要给大家演示2个案例，也就是如何用仿制图章工具将左边的图片变成右边的图片，还有如何用仿制图章将这2个水印去掉，变成右边这样子。至于其他的内容，它的一些作用啊、用法呀、与修复画笔工具的区别以及属性栏解析的话，大家看文字版本就好了。文字版本的话都讲得很详细。好，先给大家演示第一个案例，也就是这张图。如何用仿制图章工具将左图快速变成右图？右图这3只鸭子呢是长得是一样的，而且水平排列的。也就是说，用仿制图章工具将左边这3只鸭子去掉，然后将这一只鸭子再复制2个就 OK 啦。我们将原图拖到 PS 里面，鼠标左键按住不放，拖到最上面，选中仿制图章工具，将笔头呢调大一点，可以点这里的滑块将它调大一点，也可以直接按键盘上的中括号键 Enter 键旁边的那个键，要在英文的状态下，中文状态它是没有效果的。好，调整到合适的大小，按住 Alt 键，先点一下旁边的这些水面，你就将这一部分水面复制起来了，然后直接盖住这里的鸭子就可以。好，我们在下面按住 Alt 键，单击鼠标左键，将这一部分的水复制下来，然后将这边盖住。按住 Alt 键，按住 Alt 键，单击鼠标左键，还有底下这里也给它去掉，最上面这一坨黑的也给它去掉。Alt 键，单击鼠标左键。画面是不是很干净了？这里有一点挺硬的，大家的话如果介意的话，你还可以再给它修整一下。我们按住 Alt 键，单击鼠标左键吸取一下，然后点击鼠标右键，将它变成柔边的样式。你来涂抹的时候，它边缘衔接的就会更自然一点。看一下之前、之后，我们在按住 Alt 键的同时，点击一下这个主体，然后移到它旁边来，直接按住鼠标左键不放，拖动就可以了，就复制好了。再来到这个位置，单击鼠标左键并按住不放，一直涂抹，效果是不是就出来了？我们点击文件存储为，这里选择 JPEG 点保存，就可以在这个文件夹中看到我们刚刚 P 好的那张图片了。我点取消吧。再给大家演示第2个案例，去水印，如何用仿制图章工具去水印。首先，我们将这张有水印的图片拖到 PS 里面。下面这一个水印好去一点，我们先把它去掉，在旁边的白色部分按住 Alt 键单击一下，涂抹就好了，很快就去掉了。上面这一个呢就比较麻烦一点，我们 Ctrl 加号将它放大一点，特别是这边缘的部分，中间的还好说一点。我们先把中间的部分去掉吧，将笔头缩小一点，按中括号键左边的那个键，按住 Alt 键点一下，涂抹，位置有点下面来一点嘛，按住 Alt 键，吸取旁边的，就反复吸取，这样的话融合的会更好一点。比如这里边缘部分就有点麻烦了，Alt 单击一下，
这里有点形状没有衔接好，对不对？这一步呢，我们可以直接将下面这一部分复制出来 ，Ctrl 加勾，复制一层 ，Ctrl 加 T， 将它挪到上面来，更简单一点。选择移动工具，按键盘的方向键往右挪一点。我们将它的不透明度调低，观察一下。先就这样吧，加一个蒙版 ，Alt 点击蒙版。将前景色切换为白色，在这里涂抹。好，边缘部分呢就有那么一点意思了，我们往右挪一点，再新建一个图层，选择仿制图上工具，单击一下 ，Alt 吸取，再涂抹。将不透明度变低一点，点这里，直接调低可以，或者你直接按键盘上的数字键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也可以调它的不透明度。不透明度太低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再将它调回来。好，就修的差不多了，但是这里有一点变形，对不对？我们还需要对它进行微调一下。还有这一块，按住 Alt 键，太重了，将不透明度调成3，直接按数字键3，它这里就变成了30%。按住 Alt 键点一下，再吸取一下，再刷一次，是不是就比刚才更自然一点了？这边也是有一点不自然，点上面，这里有一点凹进去了，我们将它液化一下，滤镜液化。哦，没有盖印图层，我们先盖印一下吧。同时按住键盘上的 Ctrl+Shift+Alt 加ABCDE 的1键，合并并盖印图层。就将下面这3个图层合并成一个新的图层了。我们滤镜液化 ，Ctrl 加加号放大一点，将这里有点瘪的部分将它拉出来一点，液化一下。好，确定 ，Ctrl 加减号，这边还是有一点不自然。其实像这种有弧度的话，我们直接复制这一部分，然后拖到下面来，再细细调整就可以了。然后中间这一部分差不多就行了，看大家的要求吧。如果你的要求更高一点的话，你就再继续做进一步的调整。将这里液化一下，颜色呢变浅一点，将不透明度调低，都是可以做到的。这里我就不再接着调整了啊。好，这2个案例就给大家演示到这里。